我是蔡碧霞，是位教数学的补习班老师，学生都很认真的在听课，所以我很喜欢这份工作。他是陈维如，是位舞者，上个月才去美国拿第1名回来，任何一首曲子他都能跳。唉，让我这个肢体不协调的人好羡慕哦。他是周米笑，在设计公司上班。小时候认识他的时候就很会画画了，每次都很快速的交出作品。让我这个不会画画的人超级佩服的。他是黄佩佳，是个旅游美食部落客，不难猜吧？看他外表大概猜得到。他喜欢到处游玩，发现新事物，然后分享给所有的人。最近联络上彼此，让我想到我们4个人有个梦想一直都没有完成，好像有10年了吧。于是我提议开始实现我们的梦想。这段期间，米笑不断的画画，把最好的设计呈现给大家。佩佳负责文宣设计，还有宣传，让大家知道我们的理念。维如到处跳舞，透过表演传达我们的想法。而我统筹这次的计划，想要寻找各种机会来实现我们的梦想。经过了许多次的讨论策划，当然免不了吵架。但最终我们还是完成了。如果你有相同的梦想，一起来寻找我们吧。